我捡回一条半死的青蟒。他对我说了3句话：你救了我，就要对我负责。我允许你爱上我，但你不准碰我。那只赤狐要是敢靠近你，我就弄死它。真君给的那只赤狐，他会陪我采药，还会和我说晚安。直到有天半夜我醒来，我看见他正在舔我的脖子。我问他在干什么，他说他在帮我守夜。第二天青蟒就打上了门来，问我脖子上的牙印哪来的。我说是蚊子咬的。他冷笑一声，仙界根本就没有蚊子。然后2只半妖就当着我的面打得不可开交，整个仙界都来看热闹。直到最后他们双双现出原形，一个是万丈青蟒，一个是九尾赤狐，惹得众仙君一直啧舌，说我这2只半妖随便一只就能灭了我全族，怎么就跟了我这样的废物？我没说话，只是默默放下了袖子，盖住了手臂上的2道契约纹路。事情还要从5万年前说起，在蓝衣仙子将一只青蟒半妖烫得皮开肉绽后，她终于咽气了。这都承受不住，真是废物！说着就一脚将青蟒踹出了门外，半死不活的青蟒就这样滚到了我的脚下。我实在没有办法冷眼旁观，便将青蟒捡到了自己的凝光殿。可是自我接手之后，那只青蟒似乎是在针对我，脾气变得越来越暴躁了。我喂它吃肉时距离近了一些，它便会暴躁地撞向笼子，给它上药时误触了它的尾巴，它更是直接咬了我一口。幸好我闪躲及时，可手上还是被它的尖牙划伤了，疼痛让我有些眩晕。我连忙扶着一旁的椅子坐下，恍惚之间眼前好像有蚊子飘过。不是吧，不是吧，女配又来了，当现眼包了。不知道我们芒宝和蓝茵感情超级好的吗？他干嘛每次都要来横插一手，说什么存在感啊？就是非要多此一举。我们小蟒不过是和女主玩玩感情游戏，就这样被女配带走，心里估计恨死她了。女配眼睛真瞎，没看到她喂给芒宝的肉都被吐了吗？碰上这样一个自作多情的死舔狗，可真是难为芒宝了。我愣住了，转头看向关着青蟒的笼子底下，确实有很多被吐出来的肉块。我突然觉得那些文字说的很有道理。当天晚上，我拿着肉和药箱走进了另一个偏殿，里面住着真君丢给的我一只赤狐半妖，它的名字叫玄竹，是一只性格很好的半妖。见了我会和我打招呼，接了我肉会和我道谢。我给它的伤口上药，它也不会攻击我，反而会用火红的眸子一脸歉意地看着我。临走前，它还和我挥手告别，对我说晚安。它脸上的笑意真诚，身后的尾巴也在热情摇摆。我的心情瞬间变得大好，提着药箱，嘴中哼着小曲，准备回自己寝殿睡觉。喂，身后传来听寒的声音，带着一如既往的冷漠与狂傲。他绕到我面前，青涩的眼瞳中泛着冷光。你是不是忘了我也受伤了？我并不想和他多说什么，只转身往自己的偏殿走去。他有些恼怒，上前伸手拉住我。你眼睛瞎了吗？我身上也有伤，你为什么不来给我上药？他指着自己脖子上烫伤的伤口，拉着我的手十分用力，我衣服下的胳膊一定被他掐死了。我抬头冷漠地看着他，他还是不肯好好同我说话。我丝毫没有和他交流的欲望，只是放下自己手中的药箱，在他错愕的目光中进了大殿，又反手关上了殿门。不过几息，殿门被推开，飞进来的药箱落地，里面的药物散落一地。我叹了口气，走了出去。外面空无一人，听寒果然还是嫌弃我，毕竟以前他躁动期发作，整只妖在月色下狂躁到宁可撞墙，也绝不允许我靠近安抚。我看着他浑身颤抖的模样，看着他撞墙撞到满身血迹，实在没了办法。那时是蚊子第一次出现的时候，当时我正在偏殿内，面前的听寒蜷缩在角落难以自控，回头看向我的青眸里全是血丝。听寒，我试着向他靠近一步，想要上去安抚他，他松开咬着胳膊的嘴，呜咽着只狠狠地吐出了一个字：滚。我踌躇在原地没动，心里犹豫着自己是不是应该像蓝衣仙子一样直接对他动粗。真要被这个女配给蠢哭了。不知道咱们芒宝喜欢蓝茵吗？为什么不直接让蓝茵来照顾咱们芒宝啊？就是啊，芒宝和咱们蓝茵天生一对啊，要是蓝茵来安抚，芒宝就不用受苦了。呜呜呜！我被面前飘过的蚊子吓了一跳，可听寒却没什么反应，他好像看不到那些东西，只瞪着一双眸子看着我。离我远点，真恶心。他对我的厌恶从来都是摆在明面上的，可我却从不知道原因，直到我在这些文字里找到了原因。原来他心里喜欢的一直都是蓝茵，我将他捡回来，反而成了多此一举。听寒低下头，躁狂期的痛苦让他不断呜咽出声。我的天，这女配怎么还傻站着啊？真想一脚给她踹到蓝衣仙子的长青殿里。我不忍心看着听寒痛苦，只好去求助蓝衣仙子。蓝衣仙子不以为然，半妖这种生物都很抗揍，就算是尾巴断成8节也能恢复如新。好端端的，你心疼他干什么？蓝衣仙子不肯出手，我没了办法，只能去求助真君。真君更是一脸嫌弃，毛那么弱的东西，留着也是无用，死了便死了。改天本真君再给你找只漂亮白白的。我抬头望着天叹气，实在是没招了。今年是我穿到这个世界的第200年，这个世界以契约半妖为荣，半妖对主人越忠心，与主人之间的契约便越牢固，战斗力便越强。可他们驯养半妖的手段都异常残暴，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对着这些有生命还有自己思想的生物下手。听寒不让我靠近上药，我便只能带着攒了半年的各种法器去找隔壁会炼丹的玄皇子真君，换了一瓶上好的愈合丹。等我匆匆赶回凝光殿时，大殿里的各种东西都快被他砸光了。他背对着我，咬着自己的手臂，浑身颤抖，喉咙里溢出痛苦的呜咽声。我连忙上前想将手中的丹药交给他，他却在察觉到我靠近之后，用力将我推开。半妖的力气天生就很大，我连人带药瓶撞到墙上，又反弹着摔倒在地，瓷瓶碎裂，
瓶子里的那颗丹药咕噜噜滚了一圈，他愣了一下，随后用妖力幻化出的尾巴，用力将地上的丹药全都碾成了粉末。离我远点！他眼中的痛楚还未退去，戾气已经率先肆意了出来。少拿那种东西来招惹我，恶心！我怔住了，因为我见过听寒在蓝衣仙子那里的样子，那时他被锁在笼中，身上被烫的没一块好肉，他却只是垂眸跪着任他发泄，不躲不闪。可我从未做过任何伤害他的事，为什么他要这样厌弃我？我虽也是仙子，可我并没有多少善心，就他也不过是因为他像我从前养过的小青蟒，可他如今满眼的厌恶，一股羞耻与落差猛地涌上我的心头，我没忍住，胸腔里涌上一股火气。可他如今满眼的厌恶，一股羞耻与落差猛地涌上我的心头，我没忍住，胸腔里涌上一股火气，抬手用仙术幻化成一根长长的鞭子，啪的一声招呼他在身上，衣衫破碎，伤口渗血。他闷哼一声，嘴角却勾起嘲讽的笑容，声音不屑：怎么，终于装不下去了？我踉跄着走出那间屋子，直奔蓝衣仙子的大殿。蓝衣仙子听完后直接气笑了：那老蚯蚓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你放心，等我见了他，非给他剁成肉泥。他和我约定，等他出游回来后，一定第一时间去接他，然后好好揍他一顿。普天同庆，芒宝终于要回归到蓝衣身边了。我真要哭了，都怪女配，要不然芒宝也不用受这么多苦。算了，这次就不骂女配了，看在她愿意放过芒宝和蓝英的份上。那时出现的文字是我捡回听寒后最和谐的一次，从那之后文字便没有再出现。距离蓝衣仙子回来还剩下5天时间，我轻轻呼出一口气，仰头看了眼天上清冷的月色，回屋将破破烂烂的药箱捡了起来。在这之后，我依旧有意识地远离听寒，不管是日常出游还是下界摘药材，我都只带着玄竹。玄竹会用毛茸茸的尾巴拖着我，又或是完全化成兽形，让我坐在它的背上。到了吃饭时，我会让仙娥将肉食全都送到玄竹的小桌上。听寒坐在旁边，掀翻整张小桌子后就拂袖而去。我依旧没理他，只是含笑看着玄竹吃饭，心里对玄竹甚是满意。玄竹从不粗暴对我，而且远离听寒之后，我心情好了很多，身上也不会无缘无故多了许多伤，更不会让我不断自我怀疑，以真心换真心这种行为用在他们所有人都嗤之以鼻的半妖身上，是不是真的行不通？想到这里时，我正收拾东西准备去下界采药，忽然感觉背后凉飕飕的，我回头望去，听寒正用一双青色树瞳紧盯着我，他面无表情，语气依旧不善。怎么，想让我驮你去下界？我没应声，只默默地看向另一边温柔浅笑的玄竹。听寒的脸色肉眼可见地沉了下去，玄竹用柔软的尾巴将我卷进了他的怀里，他眼眸弯弯，欢喜中还带着几分狡黠。这样去下界更稳妥些。他温声解释的话语声刚落下，身后便传来一声巨响，听寒幻化出来的妖尾将药筐扫落在地，仙灵药草洒落一地。他死死盯着我抓着玄竹胳膊的手，阴恻恻地笑了一下。死赤狐，你演戏也该有个限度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真的喜欢上了这个废物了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你要是和他结气，以后可就再也没有翻身的日子了。我不太记得自己有多久没听到废物这个词了，毕竟仙界个个都是狠人。凌风仙君3岁单杀金豹半妖，云瑶星君4岁就能把阎王训得比大金毛还乖，蓝衣仙子手法残暴，却能让一众半妖心服口服的归顺。只有我是仙界里公认的废物，毕竟成仙3万年来，我从未向任何一只半妖扬起过手，就算是骂都不曾真正骂过一句。玄竹和听寒毫无预兆地打了起来，巨大的声响将我吓了一跳。听寒舔了舔唇角渗出的血，眼中满是讥讽。死赤狐，你装什么温顺良善？你尾巴上的毛那么红，怕是沾的血比我尾巴上的还多。玄竹没有反驳，只是将我护在身后，他背上的伤口赫然映入眼帘，2道伤口深可见骨，血肉模糊，看得我心惊胆战。眼看听寒又要出手，我来不及多想，立刻幻化出长鞭，冲上去挡在玄竹身前。住手！鞭子破空而出，风声骤停。我眼看着听寒的攻势生生顿在半空，再想收回手却已经来不及了。他也没躲，鞭子再一次结结实实地抽在他身上，啪的一声皮开肉绽，鲜血瞬间涌了出来。他踉跄着后退了一步，抬起头看向我，青色的眼瞳中满是错愕。双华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居然为了这只死狐狸打我！我本也不是有意真想抽他，于是立刻收了鞭子。听寒见我收了鞭子，眼神骤冷，老子就是看他不爽，今天非要打他。他瞳孔中的冷光更加明显，活像是下一秒要扑上来把玄竹吃掉。听寒，我忍不住再次出声，抽身挡在了他俩中间，战况瞬间得了喘息。听寒转眼看向我时，双眼泛红，他喉结上下滚了几滚，突然冷笑一声，行。他抬手在衣衫上抹了一下手上的血，看也不看一眼，转身就踉跄着离开。回到凝光殿后，我让玄竹坐在床边，他白茸茸的尾巴无力地垂在榻沿，深色的血迹格外刺目。好端端的干嘛要打架，还弄得浑身都是伤。我一边给他擦药，一边还没忘记张嘴数落他。玄竹垂眸看着我，忽然轻轻笑了一声。你笑什么？没什么。他眼尾微微弯起，嗓音温温润润的。就是觉得双华仙子这个样子，像是在哄小孩子。可不就是小孩子吗？于是我脱口而出。你本来就是小孩子。不，我是小动物。他应得坦然，语气里带着笑。是双华仙子的小动物。这话听起来怪怪的，偏偏他说的一本正经。疼不疼？我没接他的话，改口问了一句。不疼。他歪着头想了想，
又补了一句，比这更重的伤我曾经也受过。我手上的动作一顿，又想起了听韩说的那句，你尾巴上的毛那么红，怕是沾的血比我尾巴上的还多。其实我比他厉害。玄竹突然来了这么一句，你俩半斤八两。我这样想着，但没说出来。养半妖就像养宠物，养宠物就像养小孩，小孩都是需要鼓励的。于是我敷衍地点点头，厉害，你是天底下最厉害的半妖。他狭长的眼眸一下子就弯起来了。所以下次那条蟒说话再这么难听，我不介意动手杀了他。我手下一抖，药粉洒出来了一些。我开玩笑的。他立刻换了副神情，开口时语气随意。都说一生只能结契一只半妖，双华仙子既不让我打他，也不让我杀他，那一定是想和那条蟒结契吧。他本来高高竖起的耳朵忽然耷拉了下去。那仙子还是别给我上药了，不太好。他说着，做事就要把尾巴收回去。我连忙按住他，你别乱动。他低头看着我按在他尾巴上的手，唇角微微勾起，却不接话。我愣了一下，才反应过来，原来他方才说了那么多，都是在试探我到底要和谁结契。我叹了口气，我会尽快送听寒走的。他低着头没说话，只是耷拉的耳朵又高高竖了起来。我想了想，还是补充了两句，我原本就打算要送他走的，他是蓝衣仙子的半妖，本来也不想和我结契，还有4天，蓝衣仙子就来接他走了。他揉着尾巴的动作突然顿住，是那条蠢蟒没眼光。他忽然倾身向前，用鼻尖蹭我的脸。但是我很乖，双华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他神情坦荡，可偏偏把话说的那样暧昧，表面还是一副温和无害的模样。我心里没由来的一颤，连忙收拾药瓶站起身。药上好了，你早些休息吧。走到门口时，我没忍住回头看了一眼，他还坐在那里。见我望向他，原本耷拉着的尾巴下意识又欢快摇了起来。他眨眨眼睛，一脸无辜。双华仙子晚安。我笑着点点头，心情也跟着放松下来。我拎着药箱正要回寝殿内，却在路过听寒的房间时，鬼使神差地停下了脚步。我以为听寒会找个地方躲起来，毕竟他以往每次发脾气都会恶趣味的等我满店找他，但没想到他居然已经回来了。从门缝往里看去，他正坐在榻边，窗外月光照射下，他衣衫半开，里面的伤口已经好了大半，丝毫不像刚经历过一场大战。我有些疑惑，一只受了重伤的半妖如何在一炷香的时间内痊愈？仙君从前教我降服半妖时，从未提起过。我心中存了疑惑，身子便往前倾斜了本分，谁料到头顶到了店门，将门又撞开了几分。谁？他警惕地往这边看了过来，不知怎地，我心虚地逃开了。我逃回了寝殿，心中存了几分疑惑。第二天一整天我都没见到听寒，他的大殿空着，人不知道去哪了，甚至连玄主也不见了。我绕着宁光殿找了好几圈，依旧没能找到他们，索性背着竹篓子去了下界的青云山，准备采我的草药。我沿着常走的路线走着，走到半路，听见一旁竹林深处传来熟悉的声音。我鬼使神差地拨开了竹枝，是听寒和玄主。死赤狐，你还挺能装啊！听寒倚在竹子上，满脸鄙夷。别告诉我你想留在那个废物女人身边。玄主罕见地褪去了温和，周身气息凌厉。我的事用不着你来管，你不想留下就赶紧滚，要是再敢出言冒犯他一句，我今天一定杀了你。我心头一跳，听寒却像听到了笑话似的，嗤笑出声。这里没有旁人，你还装什么护花使者？谁不知道你玄竹是瑶光仙子座下最忠心的狗，300年来替他杀了无数人，这次待在双华仙子身边，让我猜猜是为了什么？他说着，拖着尾巴绕着玄竹走了一圈。因为双华仙子天生仙根缺失，全靠体内的神丹吊命。你奉瑶光仙子的命令而来，目的就是为了挖走她的神丹。看着玄竹瞬间沉下去的面色，听寒笑得更开心了。双华仙子真是天真，还以为自己遇到了个真心想结契的半妖。我早说过了，他又蠢又废，谁会想真的跟他结契？也就只有我还能忍忍。竹林里安静了下来，只有风吹过竹叶的沙沙声。我站在原地，指尖冰凉，心里发笑。我差点忘了自己是一个仙根不全，要靠神丹吊命的小废物。像玄竹这么漂亮的半妖愿意主动接近我，怎么可能没有其他的目的呢？听寒讨厌我，玄竹靠近我也是为了别人。听寒坏，玄竹也坏。我站在原地攥紧了拳头，只觉得鼻子有点发酸，眼眶也跟着热起来。我真的有点想家了，神仙的世界真的很没意思。不是，玄竹的声音突然响起，打断了我的思绪。瑶光仙子早就被我杀了，我从没和别人结过契，之所以待在双华身边，也只是因为她很好，我很喜欢。他声音很轻，神色认真。双华很真诚，你配不上她的真诚，她不会和你结契的。他突然沉下声音警告，所以你哪里来的就滚回哪里去，趁早滚离双华越远越好。我若是不走呢？听寒冷着眸子反问。他只能是我的。玄竹赤色瞳孔紧盯着面前的听寒，口中又重复了一遍，他只能是我的。听寒瞪大了眼睛，回过神后，整条蟒都炸了鳞。什么就是你的？谁是你的了？双华怎么就是你的了？你算老几啊？他狠狠摔了下尾巴，强大的妖力扫倒了一大片竹林。他冲到玄竹面前，伸手指着玄竹，老子也是他光明正大领回家的，就算他不和老子结契，你也别妄想。听寒忽然勾唇一笑，
面上全是嘲讽神色。是他这2天确实对你好了一点，可那也不过是为了气我，为了让我吃醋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恶狠狠地瞪着玄竹。反正他对你好都只是暂时的。玄竹面无表情地转身就走，只留2个字飘散在风中：智障。听寒愣了半天才反应过来，你骂谁呢？你给老子站住！我看着他们远去的身影，满脑子都是刚刚那句。他只能是我的。心头没由来的一颤，原来被人认可的感觉是这样的。当天晚上我做了个梦，是2年前的事。为了防止众神成仙后懈怠，仙界有3年1度的试炼，众仙君需要带着自己驯化的半妖同台竞技，只有我一直拒绝参赛，成了整个仙界的笑柄。就是那个双华，入门5年，连指半妖都没有，废物一个，也不知道真君收他为徒干。听说他连鞭子都不会用，笑死人了。我没吭声，只想赶紧从人群边上绕过去。忽然有人拦住了我的去路，是向来与我不和的几位仙子，他们身边跟着各自驯化的半妖，个个趾高气扬。双华仙子来都来了，不上场露2手。哦，抱歉，我差点忘了，你根本就没有半妖。几个人顿时笑作一团，其中一人暗中给自己的半妖施了命令，那只玄狼立刻挥着爪子朝着我冲了过来。我愣在原地，来不及躲。就在那个时候，一道黑影扑过来，把我拉进了怀中。玄狼的利爪狠狠刺进听寒的肩胛中，他闷哼一声，身体晃了晃，却没倒下，只是回头看了我一眼，什么都没说。确定我没受伤后，他蹭掉唇边的血迹，直接冲了上去，和玄狼扭打成了一团。他打赢了，可是他也不见了。我在仙界找了一整夜，最后在他的偏殿里找到了他。他背对着门，正给自己上药，伤口深可见骨。他咬着牙，一点点把药粉撒进去，手抖得厉害。我推门进去时，他听见了动静，手忙脚乱的想把衣服拉上，却扯到伤口，疼得倒吸一口凉气。我走过去，从他手里抢过药瓶，给他上药。他没说话，也没推开我，只是别过脸去，不愿意看我。上药的整个过程，他都一声不吭，直到我上完药打算走了，他才冷着脸扔给我一块金牌。我拿着令牌不解地望着他。他抿了抿唇，下次再有人欺负你，就把金牌砸他们脸上，别蠢兮兮的只知道傻站着。我瞪大眼睛看着那个金牌，最后还是没忍住，眼泪啪嗒啪嗒的掉了下来。他愣了一下，不耐烦的抬起袖子在我脸上胡乱蹭了一下。我又不疼，你在哭什么？我哭得更凶了，他手足无措的僵在那里，尾巴都不知往哪儿放了。行了，别哭了，我死不了，我求你别哭了。那几天他像是忽然换了一只半妖，我给他的肉，他看一眼就会老老实实闷头吃掉。我给他上药，也不会再来攻击我，也不再嫌弃我碰过的东西。我那时想，其实就算不和他结气，就这样下去也挺好的。等他找到自己喜欢的仙子或仙君，我就把他送出去。毕竟听寒要是回到蓝茵那里，估计也活不了多久了。我看过蓝茵仙子驯化半妖的过程，鞭子、烙铁，日复一日的折磨。那些半妖被他驯化后，眼神空洞，像没有灵魂的躯壳。我不想让听寒变成那样，我想让他干干净净的。梦到这里，忽然画面一转，然后是我被他推倒在地的那天，他满是厌恶的目光，口中说着厌恶我的话。最后是在青云山那天，他同玄竹说的那些话。我从梦中猛然惊醒的时候，天已经亮了。我躺在床上盯着房梁看了很久，然后翻了个身，把脸上的湿凉蹭进了枕头里。明天蓝茵仙子就来接听寒回去了，我长松出一口气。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满月那天，我从玄竹的屋子里出来时已经后半夜了，指尖还残留着安抚躁动期玄竹的温度。想到玄竹听话乖顺的模样，我心头暖暖的。可等我路过听寒的偏殿时，听见了里面传来的呻吟声，我脚步忽然一顿，这才想起来家里还有一只半妖。等我推门进去时，听寒正蜷缩在墙角，尾巴紧紧缠着自己，整只腰都在抖。他听见声音，抬起头，青色树丛中的埋怨分外明显。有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怎么不去陪着你最爱的玄竹了？我一言不发地走过去，将手中的药瓶放在了桌子上。等我推门进去时，听寒正蜷缩在墙角，尾巴紧紧缠着自己，整只腰都在抖。他听见声音，抬起头，青色树丛中的埋怨分外明显。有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怎么不去陪着你最爱的玄竹了？我一言不发地走过去，将手中的药瓶放在了桌子上。这是隔壁玄皇子真人给的，说是能压一压体内的躁狂气息，虽然比不上仙界那瓶丹药，但是好过你自己硬扛。我没指望他会用我的东西，毕竟之前给他的东西多数都被他给砸了，又或者是丢了。我转身要走，刚迈出一步，手腕猛地被他攥住了。他咬牙切齿。双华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他的尾巴猛缠住了我的腰，将我整个人拖进了他怀里。他低头把脸埋进我肩窝。双华仙子，我也很疼的。我今天一直在等你，可你从头到尾都在陪他。我等了你好久好久，结果你就扔一瓶破药打发我。我才不要，我不要这瓶破药，我只要你。他一边说一边缠得更紧。我受伤你都不管我，他一受伤你就跑去给他上药，你偏心。他吸了吸鼻子，鼻音浓重。你还帮他打我，你用鞭子打我。我愣住了，等回过神，连忙抬手推他。天寒，你松开我！我不松开，你不想安抚我，那就不安抚，可你别推开我，留在这陪陪我就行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凝聚了些灵力，用力推开了他。他猝不及防，后背猛地撞在墙上，他闷哼一声，疼得蜷缩了起来。天寒，他唇角溢出了血，也只是随意的擦了下，抬起头，用青色的眼睛一眨不眨的看着我，身后的尾巴尖轻微晃动着。明天蓝衣仙子就来接你，你不用再留在我这了。他僵住了，
这下连尾巴尖也不晃了。他闷哼一声，疼得蜷缩了起来。听寒，他唇角溢出了血，也只是随意的擦了下，抬起头，用青色的眼睛一眨不眨的看着我，身后的尾巴尖轻微晃动着。明天蓝衣仙子就来接你，你不用再留在我这了。他僵住了，这下连尾巴尖也不晃了，脸上的血色退了个尽，房间里静得可怕。他死死盯着我的脸，眼眶一点点泛红。半晌后，他猛地深吸一口气，像是终于清醒过来，突然抬手抹了下鼻子，别过脸去。行求之不得。第二天一早，蓝衣仙子就上门，她还是那副笑嘻嘻的模样，像是来串门走亲戚的。双华仙子，我来接妖了。她看了看园子里坐着的玄主，又看了看站在廊下面无表情的听寒，最后看向我，忽然话锋一转，不过咱们让他自己选吧，看看他是想留下还是想跟我走。他说着转向听寒，你要是想留下，我也可以帮你跟双华求情，他耳根子可软了。园子里忽然安静了下来，我转头看向廊下的听寒，他站在阴影里，脸色还透着苍白。玄竹忽然上前牵起我的手，十指相扣。他笑着看了听寒一眼，听寒脸色瞬间变得铁青，他胸膛上下起伏半天，拳头握得死紧。半晌后，他走向了蓝衣仙子。走吧。我转头看向廊下的听寒，他站在阴影里，脸色还透着苍白。玄竹忽然上前牵起我的手，十指相扣。他笑着看了听寒一眼，听寒脸色瞬间变得铁青，他胸膛上下起伏半天，拳头握得死紧。半晌后，他走向了蓝衣仙子。走吧。蓝衣仙子眉眼弯弯，冲我挥挥手。那双华仙子再见了。眼前忽然又飘过了那些字幕啊，咱们芒宝终于脱离苦海了，恭喜听寒重获自由。我就说嘛，咱们芒宝心里只有我们蓝音宝宝。加一加一，看女配那德性，真以为自己对小蟒多好呢，还一脸不舍的样子，真是无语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那些文字一条一条飘过去。我们也走吧。我回握住玄竹的手，看着他乖顺一笑，然后同他一起回了大殿，挑了个风和日丽的好日子，准备节气。没想到消息刚传出去，第二天就听说了听寒的事。事情还是蓝衣仙子亲自上门来说的，她自己说起来的时候都满脸惊讶。双华那条青蟒跑了。我愣住了。跑了？就你俩要节气的消息传出去那天，他发了疯似的往外冲，我让一屋子的半妖去拦着他，就这都没能拦住。他顿了一下，语气难得有点复杂。他不知道抽什么风，把自己的尾巴弄伤的挺严重的，不过清理蟒妖皮糙肉厚，估计过段日子就能痊愈了。真君在一旁嗑着瓜子，闻言颇为嫌弃的抬起头。蟒那种东西多丑啊，你俩养这玩意干嘛？他又瞥了一眼我身边的玄竹，这只赤狐其实也一般，等晚点真君再给你找只更漂亮的。玄竹歪了歪头，捏紧了拳头。真君在一旁嗑着瓜子，闻言颇为嫌弃的抬起头。蟒那种东西多丑啊，你俩养这玩意干嘛？他又瞥了一眼我身边的玄竹，这只赤狐其实也一般，等晚点真君再给你找只更漂亮的。玄竹歪了歪头，捏紧了拳头。我冲他递了个眼神，意思是你打不过别冲动。节气的宴席设在灵山上，规模很小，其实就是走个过场。我纠结半天还是问了出来。玄竹，你以前应该见过很多厉害的神仙吧？跟着他们能变得更加强大，所以你为什么最后选择我呢？玄竹站在我身侧突然笑了。双华，你真的不知道你有多好吗？他神情认真，耳朵尖动了动。在遇到你之前，从来都没有人会挡在我的身前。他赤红的眼瞳盯盯地看着我，眸光透亮。从来都没有。蓝衣仙子和其他几个仙君在一旁起哄，真君坐在主位上，懒洋洋地喝茶，正要行礼时，一道黑影忽然从人群外冲了进来。双华，我一回头，听寒浑身是伤，正站在几步开外，他脸上的鳞片剥落了大半，血迹斑斑，手里正紧紧攥着什么东西，指节都泛了白。他踉跄着往前走了2步，却把手中的东西递到我面前。我定睛一看后愣住了，那是一枚蟒丹。半妖不像神仙，需要修炼1000年才能接触自己的内丹，这个能稳固仙根。他说得很慢，像是在努力组织语言。我知道你仙根不好，也因为这个一直被旁人笑话。我打听过了，蟒丹能填补仙根缺损，我道行比较高，我的蟒丹肯定比别人的好用。这个能稳固仙根。他说得很慢，像是在努力组织语言。我知道你仙根不好，也因为这个一直被旁人笑话。我打听过了，蟒丹能填补仙根缺损，我道行比较高，我的蟒丹肯定比别人的好用。他青色的眼瞳直定定地看着我，神情是从未有过的认真。我皮糙肉厚，能打能扛，比赤狐那种东西强得多。他强撑着笑了一下，但笑得比哭还难看。所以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，别跟那只死赤狐结气，好不好？周围安静了下来，他神色认真，脸上难得带了几分哀求。天寒，你听我说。他晃动的尾巴忽然间定住了，似乎有点紧张。节气的事我已经定了。他握着蟒丹的手无力地垂了下去。一个人只能节气1只半妖，你是知道的。他没说话，只是看着我吸了吸鼻子。双华，我疼。我心里像是被什么东西狠狠揪了一下，可我只是站在那里，
目光冷冷。一只就够了，我不打算要第二只。他静默一瞬，双华，你真的很没眼光。他说着，忽然往我这边靠了一步，突然施法把莽丹划进了我的手心。这是老子给你的补偿，老子不喜欢欠别人的。之前那2年，你把本莽照顾的还不错。他又小声且快速的补了一句：双华仙子，即使你不蠢，是我太蠢了。我话还没说完，他突然毫无预兆的很撞向了玄主，2个半妖反应极快的缠斗在一起，砰的一声，一瞬间尘土飞扬。天寒，我傻眼了，等回过神来就冲上去想要拦住他。我话还没说完，他突然毫无预兆的很撞向了玄主，2个半妖反应极快的缠斗在一起，砰的一声，一瞬间尘土飞扬。我傻眼了，等回过神来就冲上去想要拦住他，但他看也不看我，只是阴恻恻地盯着玄竹，招招都是不要命的打法。蓝衣仙子也上来拦，我们2个人愣是没拦住。真君笑眯眯地拉住我，别拦了，2个丑东西打在一起多有意思啊！打死了，本真君回头找2个更好看的给你补上。我和蓝音都有些无奈，最后还是玄竹先停的手。落地的那一瞬，我冲上去把他检查了一遍。天寒看到我的样子，凄了一声，扯了一下唇后，又故作轻松：别紧张，受伤的又不是他。他说着，把流血的手指往身后藏了藏。我想张嘴问问他，他却没给我说话的机会，转身就要走。天寒，我叫住他：你以后的躁动期怎么办？他脚步不顿，头也不回。老子这么帅，又能打，想和我结气的人多的是。他说着，抬手狠狠抹了一下眼睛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颤抖的肩膀，没吱声。和玄竹结完气后，我回到了像往常一样平淡的日子。从前那些在我眼前飘过的文字也没有出现过。我偶尔也会去听韩住过的偏店看看，那个时候玄竹就会上来用尾巴圈住我。你想他了？我摇头，没有。其实说不上想不想，只是有些担心他过得好不好。这话我没敢说出口，不然玄竹也会炸毛。这样的日子没能坚持1个月，宁光殿迎来了不速之客。听寒带着10几只半妖闯进宁光殿时，我正给玄竹梳毛。其实说不上想不想，只是有些担心他过得好不好。这话我没敢说出口，不然玄竹也会炸毛。这样的日子没能坚持1个月，宁光殿迎来了不速之客。听寒带着10几只半妖闯进宁光殿时，我正给玄竹梳毛，巨大的妖尾瞬间就把殿门拍了个粉碎，然后他堵在门口，居高临下看着我。双华，我来接你回家了。他身后的半妖个个都是很绝色，有浑身缠着煞气的玄雕，有眼睛冒着绿光的青狼，还有几只翘着毒针的毒蝎。他们把大殿围得严严实实。玄竹闪身上前，硕大的身形立刻把我挡得严严实实，身后尾巴竖得笔直，整只腰都进入了戒备的紧绷状态。死长虫，你想干什么？听寒没理他，只盯着我看，那双青色的眼瞳里烧着我看不懂的火。躲什么？我又不会伤害你。我忍不住往后退了一步。你来干什么？接你回去。他说的理所当然。你陪他这儿住了半个月，也得在我那儿陪我住半个月，这样才公平。我愣住了，这都是什么歪理？玄竹高竖的尾巴早已经蓄势待发。他的劫气半妖是我，你凭什么把他带走？听寒眼神一沉，凭什么？就凭老子比你先认识他。话音未落，他已经冲了过来，2只半妖瞬间缠斗在一起。其他的半妖飞速往玄竹身边而来，想一同围剿着玄竹。我连忙幻化出鞭子上前帮忙，可对方数量太多了，其中2只熊妖拦在我面前。也许是听寒提前吩咐过，他们并不伤害我，只是单纯拦着我，不让我去帮玄竹的忙。我拿着鞭子过不去，一筹莫展中，只能大喊：天寒，你停手啊！可他突然之间像是受了什么刺激，对玄竹下手更是丝毫不留情面。玄竹顾忌我在他们手上应付围攻，便有些力不从心，渐渐落了下风。听寒瞅准了时机，一尾巴扫中玄竹的胸膛，玄竹倒飞出去撞到殿内的墙上。听寒高举尾巴想要杀到玄竹，我与玄竹之间有节气链接，他受了伤便也就波及到了我。我闷哼一声，吐出一口血，腿软歪倒在地。听寒转眸望向我，最终还是放下了尾巴。天寒，你到底在执着什么？你不愿意跟在我身边，你厌恶我，嫌弃我，我已经放你走了，你现在这又想做什么？我趴在地上，眼角含泪，费力仰头看着他。双华，你别理他，我带你走。玄竹身负重伤，却还强撑着想要来我身边。听寒本有些动容的神色忽然又冷了下去，他抬脚狠狠踩在玄竹的尾巴上。带走他就凭你。双华，你别理他，我带你走。玄竹身负重伤，却还强撑着想要来我身边。听寒本有些动容的神色忽然又冷了下去，他抬脚狠狠踩在玄竹的尾巴上。带走他就凭你。玄竹吃痛闷哼一声，听寒脸上涌现了疯狂之色。他脚下的力度越大，玄竹受的伤便也就越重。我捂着阵阵发痛的胸口，无奈地呼出一口气。好，我跟你走。玄竹顾不上自己被踩住的尾巴，只是一个劲儿地往我这边爬。不要跟他走。他赤色眼瞳中全是哀伤，似乎在为没能护着我而自责。玄竹，你留在这里，我跟他去一趟，不会有事的。我知晓他可能不会听我的，便疾言厉色地又补了一句：这是我给你的第一个命令，你必须遵从。他看着我，最终无奈地低下头去，口中闷闷地应了一声。是。听寒脸上并没有多少笑容，他走过来一把将我扛在肩头上，带着我离开了仙界，直奔下界的青云山。其他的半妖都四散离开了，没有跟着我们。听寒将我带到了他在青云山建造的洞府，里面简陋了点，可设施布局与宁光殿没什么两样，甚至还有一堆破破烂烂的旧物。那个缺了角的碗是我为他喝药用的，那块磨破了的布
他在青云山建造的洞府，里面简陋了点，可设施布局与宁光殿没什么两样，甚至还有一堆破破烂烂的旧物。那个缺了角的碗是我为他喝药用的，那块磨破了的布是我曾经给他包伤口用的，还有一根我用过的发带被他缠在床头。你收着这些干什么？以后你就住这儿。丁寒没回答，只是把我按坐在椅子上，然后蹲在我面前看着我，像一条乖顺的小狗。我不自在地撇过头，我不吃你的东西，也不喝你的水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他愣住了，忽然又笑出了声。你嫁，那我陪着你一起嫁。他没有限制我的自由，可我知道如果我擅自离开，他还会像先前那样将我再绑回来。他给我主要疗伤，还学着给我做各种各样的饭。我天生灵根就不全，所以即使用了他的莽丹，也比不了其他天生健全的神仙。整整3个月，我没有吃喝他给我的任何东西。我瘦了一圈，脸色也白得像纸，每天就靠身上那点灵力吊着。听寒从最开始的气定神闲，到后面越来越焦躁。最开始他一见我就笑，到后来见了我就会皱眉。有一次我听见他在洞外砸东西，砸完又安静了。他回来时手上缠着绷带，却还是把一碗热汤放在我面前。听寒从最开始的气定神闲，到后面越来越焦躁。最开始他一见我就笑，到后来见了我就会皱眉。有一次我听见他在洞外砸东西，砸完又安静了。他回来时手上缠着绷带，却还是把一碗热汤放在我面前。喝一口就一口。他脸上带着恳求，我依旧没理他。那天夜里我没扛住，直接陷入了昏迷中。迷迷糊糊间有人把我抱进怀里，手忙脚乱地往我嘴里灌药。刚烧开的汤药烫得我直皱眉，他却死活都不松手。喝下去，你给我喝下去。我听见他声音在抖。双华，你别死，你死了我怎么办？眼皮太重睁不开，只感觉有什么温热的东西一滴又一滴地滴在我脸上。再次醒来时已经是3天后，我正发现躺在他怀里，他眉头紧皱睡着了，手上紧紧攥着我的袖子。我一动他立刻就醒了，四目相对的瞬间，他猛地把我搂紧。醒了就好。我伸手想推开他，他却越抱越紧。双华，我到底哪里比不上哪只死狐狸？声音里带着浓浓的哭腔，无助又绝望。明明你以前养过我的，可为什么你总是护着他？你给他梳毛，喂他吃饭，陪他睡觉，可你对我呢？你给我上药，都要隔着袖子碰我一下，你都要躲半天。双华，我到底哪里比不上哪只死狐狸？声音里带着浓浓的哭腔，无助又绝望。明明你以前养过我的，可为什么你总是护着他？你给他梳毛，喂他吃饭，陪他睡觉，可你对我呢？你给我上药，都要隔着袖子碰我一下，你都要躲半天。我以前养过你。我愣住了。来到这个世界后，我从没下狠手驯服过其他半妖，又因为仙根不全，也没有半妖愿意主动跟着我。我养过的半妖除了他就只有玄主，他用尾巴圈住了我，脸上也出现了几分茫然。你真的一点都不记得了？我盯着他的脸，仔细搜寻脑海中的记忆。他拉着我的手，将头放在我的掌心里。香柳。我脱口而出一个名字，记忆猛地被拉回到我来这个世界之前。那时我在宠物店做兼职，宠物店里有一只小青蟒，整天都蔫哒哒的。老板问我要不要，我便将那只小青蟒带了回去，取了像柳这个名字。它瘦瘦小小的，整日蜷缩在玻璃缸的角落里。听寒脸上瞬间涌现出了狂喜，他猛地点点头，是我。他用脑袋蹭着我的手，眼睛里满是期待。你以前就喜欢这样，拖着我的头，然后用指腹轻轻摸着我的脑袋，还记得吗？听寒脸上瞬间涌现出了狂喜，他猛地点点头，是我。他用脑袋蹭着我的手，眼睛里满是期待。你以前就喜欢这样，拖着我的头，然后用指腹轻轻摸着我的脑袋，还记得吗？我当然记得，每天下班回家第一件事就是给他喂食。那时我也没什么朋友，便把他当成朋友，总是对他絮絮叨叨地说着自己的事。直到我来到这个世界之前，他一直都是我最好的伙伴。听寒松开我的手，垂下眼眸。那天你出门后，我在玻璃缸里等了很久，都没等到你回来。我砸烂玻璃缸跑了出去，找了你很久，结果意外来到这个世界，被他们抓住了。我还以为我再也遇不到你了，可你偏偏又出现了，还像以前那样把我带了回去。明明你最先养的是我，可为什么你总是偏心那只狐狸？他嗡声嗡气的，时常高高竖起的尾巴此时也耷拉着，就连你喂给我的肉上面都有那只狐狸的味道，我很不喜欢。我心里像被人狠狠攥了一下，原来是因为我身上有玄竹的气味，那些气味一直在提醒他，我身边已经有别人了，所以他才那样抗拒我的靠近。不是吧，又是前世情缘这套，要不是他当初非要跳出来，毛毛早和蓝茵在一起了好吗？前面说的没错。我心里像被人狠狠攥了一下，原来是因为我身上有玄竹的气味，那些气味一直在提醒他，我身边已经有别人了，所以他才那样抗拒我的靠近。不是吧，又是前世情缘这套，要不是他当初非要跳出来，毛毛早和蓝茵在一起了好吗？前面说的没错，我觉得这女配就是芒宝要渡的劫，要是没有这个女配，芒宝早就能按计划化龙成神了。女配快滚，别挡着我们芒宝飞升啊！面前忽然又飘过熟悉的文字，我闭上眼深吸一口气，再睁开时已是一片冰凉。我不记得了。他愣住了，
脸上的期待一点点碎掉。你说什么？我以前只养过玄竹，没有别人，我的节气半药也只有它。他死死盯着我，眼眶慢慢泛红。你撒谎！你刚才明明……我刚才胡说的而已。你是蟒象柳是蛇，你们没多大区别，所以我才脱口而出的。我厉声打断他，他眼中满是错愕。你是谁？你自己清楚。你叫天寒，是蓝衣仙子的半妖。他猛地站了起来。双华，你知道我没骗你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知道他没骗我，可我还是摇摇头。我不记得了。他站在原地，浑身发抖，尾巴上的鳞片也炸了起来。他猛地站了起来。双华，你知道我没骗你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知道他没骗我，可我还是摇摇头。我不记得了。他站在原地，浑身发抖，尾巴上的鳞片也炸了起来。可他什么都没说，只是一脸哀伤地看着我，看了很久很久。久到我以为他会冲上来掐死我，可他转身走了，洞府里只剩下了我一个人。我抱着膝盖，眼眶中憋了许久的眼泪终于掉了下来。那些文字其实说的对，我只是养过他几天而已，可那些日子早就过去了，这个世界也不是原来的世界了。他现在是听寒，不是相柳，他有他的路要走。如果他真有机缘能化龙成神，那就让他去吧，我不能挡着他的路。我坐着哭了半晌，又怕听寒会来看见，只能立刻起身收拾东西回了宁光殿。我不在的日子里，玄竹的伤已经养了8分好。他蹲坐在宁光殿的大门口，见了我立刻缠上来，用毛茸茸的尾巴圈住我。双华，他将头埋在我的肩窝里，声音闷闷的。我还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拍拍他的后背，我回来了，以后不会再离开了。那天过后，我再也没能见到听寒。有关他的消息，还是后来从蓝衣仙子那听来的。他离开洞府之后，也没有回蓝衣仙子那里。蓝衣仙子说起这个还有点委屈。蓝衣仙子说起这个还有点委屈，我好心去接他，他居然溜得比兔子还快。听说他在外头闯荡，混得还不错，好像还跟一只蛟龙结了气。蛟龙，我有些意外。蓝衣仙子点点头，对，可漂亮了，是蛟龙幻化成的仙子，比她好看多了。不过那条蛟龙脾气挺大的，天天打她。听寒也不生气，挨完揍就笑嘻嘻的贴上去，和她粘在一起，跟有病似的。我听着忽然有点想笑，这确实像是听寒的风格。玄竹从背后抱住我，下巴抵在我头顶。怎么你想他了？我连忙摇头否认，没有。他低头看我，眼睛亮亮的。真的？真的。我转过身看着玄竹的眼睛，我只是突然觉得这个世界还不赖，其实也蛮有意思的。玄竹温温柔柔的笑了，那就好。他说着低头在我额头上蹭了蹭。我家双华只能想着我。好，只想着你。他接着又补了一句，反正双华是我的，只能是我的。我弹了一下他的耳朵，玄竹你够了。他抖了抖耳朵，笑出了声，身后毛茸茸的大尾巴又欢快地摇动了起来。此时天边的晚霞特别美，我想听寒应该也看见了吧。